包括给我的一些个人助理指教。那今天要谈的就是爱美也要顾安全啊。那当然这个隆鼻跟相关的医美是现在是很流行。那我们从少见的并发症个案处理，我们来讨论有关微整形隆鼻的相关的一个事情。那大前提的话，我们讲在医美市场的话，我们使用微整形的一些填补剂，dermal filler 来做软组织的填充及轮廓矫正啊，这个是非常的普遍。那随着这种微整形技术的越来越普遍呢，那相关的越来越多的一些我们说的并发症会慢慢的出来，那包括一些肿胀啊、泛红淤血，或甚至严重一点皮肤坏死，或打完之后有些人产生异物肉芽肿，甚至产生疤痕增生严重的到视力丧失等等，都有陆续被报道出来。那当然这会影响一些爱美人士使用微整形注射的意愿。那当然这些并发症还是属于是少数的。那局部的组织坏死如果是注射之后造成的，可能是直接压迫，或者是量过大，如果进一步造成血管栓塞而导致局部的组织坏死。那这边我们报告了2个在本院处理过的一个 case 那这些 case 是从诊所或者一些小型诊所、医院注射了这些微整形注射之后。那刚好有幸我们医院刚好有机会也有这个能力帮这些病例把它处理下来。那第一个案例是26岁的女性，那当然想隆鼻的因素很多，那这个 case 是为了追求本身更完美及她工作拍照需求，所以她希望自己的鼻梁能够再高、再更挺一点，所以还在工作的情况之下，她选择用比较简单、恢复期短、注射伤口小。那塑形起来又很自然的所谓的填补剂维金石来做微整注射，它是在北部的医美诊所选择的，但是是有一些问题。那注射完之后，大概隔2天之后，他回南部因为放假的关系，但是立即他就觉得第1天打完之后，其实就是有点不太舒服。那据他的说法是加强在3根跟鼻背的地方。那3根的量，因为他一直觉得3根是不够明显的，所以加强的量也蛮多的。那总计大概1支集中在鼻背跟3个地方。那当下是有红肿，不过该诊所医师是跟他说，大概就是这是正常现象。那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有机会回相关的诊所做进一步处理。但是因为他红肿在第3天之后出现之后，觉得不太舒服了，那当下他很担心，就找我们医院整形外科来我们门诊做处理。那这个是大概1个礼拜之后，因为从他的病史跟他注射的针剂类型，我个人推断他可能有造成一些进一步的可能局部组织坏的情形，所以紧急收治住院。那这大概是住院之后的第2天，大概注射完满7天的情形。那其实慢慢的他的皮肤是血循是有点受损，那我们一直担心它有一些什么水状的形成，所以予以适当的治疗，包括一些抗血剂，适当的我们说hydration就是补水，那另外就使用一些口服的一些抗凝血的一些阿司匹林的药，帮助它能够将这个受阻塞的一个血管循环能够拯救回来。那这个是大概是已经离开医院回来门诊追踪，大概2个礼拜之后的情形所幸后来皮肤局部组织受损情形没有更进一步严重。那之后它结痂脱落之后的样子是微微的留下一些色素沉着。那这个大概是在过2个月之后，他回南部老家这边之后，因为我们帮他收治过住院之后，他对我们医美中心相当的有这个兴趣了，所以后来他部分的雷射的一个疗程在我们这边做购买来这边做，这是第1个 case。那第2个 case 也是年轻的女性，21岁。那她也是想加强她的鼻子做隆鼻。那她是很羡慕人家从小就是那个有些人鼻子非常挺，看起来像洋娃娃混血的。但是她本人是因为不敢接受开刀手术隆鼻，所以她是想试试这个微整形手术。所以当她在准备好相关的费用之后呢，在家人朋友支持下那她在知名诊所的一个地方让医师做了这个所谓的填补剂隆鼻，不过他打的是玻尿酸，但是他还是有一些小问题出现。
那当下刚打完的时候，他是觉得有点怪怪的，不过它是集中在量是虽然不多，但是也是大概0.6到0.7cc，集中在鼻背跟我们3根的地方。那一本这个 case， 他的说法是他是没有加强很多在3根的地方，加强在鼻背，但是他在玩的时候隔天是他赖的照片，因为刚好这个 case 的本身的一个朋友是我的病人，所以他是把他的照片经过他朋友转来给我看。那我个人觉得是有一些怪怪的。那虽然量打很少，但是他3根附近的一个皮肤有红肿的一个现象出现。那之后我是嘱他朋友请他来门诊，后来拿药拿抗生素吃了之后，再立即追踪情形。那这个是他发最严重，他在赖的时候传来照片给我，大概是在第3天到第4天左右的时间，其实慢慢的一个红肿已经出现。那有一些因为我们不晓得他注射的量跟位置的关系，所以也是很担心他说如果有需要的话，请他门诊大概2天到3天固定的门诊追踪。那这是大概1个礼拜左右的时候是最高峰的时候。那他在那个我们说3根的右内侧附近其实皮肤有点结痂出现。不过看到这边我们还是会比较担心的，所以还是叮嘱他可能有一些不良习惯烟要戒另外就是我们开的抗生素跟一些抗凝血剂持续使用。那外面还是使用一些外用的一些抗生素药加强伤口照顾，避免伤口因为在这个发炎过程造成感染。那这是大概1个月左右的时间，后来大概也结痂退了，所以有幸在整个过程没有伤到它很明显。当然多少会有一些色素沉着了，但是如果早一点让它发炎过后，这个大概过3个月到半年之后，大概这个颜色大概退到跟正常肤色是一样的。那以上就是我们收治的2个处理，帮他适当的处理成功的 case。那这个填补剂其实还蛮多的。那大部分大致分为2类，就是所谓玻尿酸类跟非玻尿酸类。那很多种都可能一些造成问题，不管是已知的玻尿酸类，或者是非玻尿酸类的，包括我们所谓的一个维金酯跟精量酯，包括有一些乳酸的一个聚合物的输萃，这些都有一些报道出来，所以在使用上的话都要特别的一个小心。一般来讲，玻尿酸其实大家有知道，它是一个存在本来人体中就有的一些结构了。那当然，这些结构如果我们用外用的一个人工的玻尿酸，只要是经过安全核准过的，其实打在皮肤下面都跟自己流失的玻尿酸成分是类似的。所以它的存在当然是可以填补你一些凹陷，而且使得你一些老化肌肤流失掉的一些组织能够回填回去。所以当然这个是它很流行的一个原因之一。那当然，使用玻尿酸要经过纯化，当然不管是合法成分或不合法成分，其实还是以它的所谓的一个经过检验标准为准。那合法的一个玻尿酸，它入货之后，它会跟原来的玻尿酸结合，皮肤会膨胀，会让它我们所谓凹陷或皱纹处变隆起。那当然这样的话，会让你的外表会更年轻。一般来讲，市面上产品还蛮多的，包括我们前面已经有列的，包括一些瑞士的产品、法国的产品，那甚至还有我们台湾有一些产品，这个都符合我们卫生署 FDA 的一个认证。那另外一个常见的非玻尿酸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精量酯维金酯，那这个其实也是合法核准、相当安全的产品，但是这些产品还是会陆出现一些可能你比较未知或少见的一个并发症。那当然它完全就不太一样了，就是最主要精量酯是钙离子跟磷酸根离子组成的，它是有一些基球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结构让你填充到中质组织里面，造成生物的一个间接，然后让它使得你的凹陷处或者是一些组织缺乏处能够填满起来。当然这些都有可能产生一些小小或者比较少见的一个并发症。那常见注射这些填补剂产后的并发症有，包括肿胀是最常见的，包括皮肤泛红或发炎，疼痛也是蛮常被病人或客人所主诉，淤血也在所难免。但是如果比较严重一点，包括一些形成结节或相对的我们所谓的血管栓塞或肌肤局部组织的皮肤坏死，甚至包括有一些新闻上出现失明，这些是非常非常少见的 case。那当然我们知道的是玻尿酸维金酯注射之后，或者是我们说另外名称精量酯，
这个造成动脉栓塞的病例已经被报道过了，所以包括政治失明这些，包括我们这边当地都有 case 案例报道出来。那国内的正式报告被文献报告就是我们台北荣总在2010年的时候，2011年有遇到 case， 然后后来他在2013年有报道出来。那他也是类似利用我们说填补剂填补鼻子。那当然这个 case 据他的文献资料是填补鼻尖了。那当然鼻尖如果之后造成坏死，在处理上会相当难处理。那国外也不妨多让，包括使用安全合法的我们所谓玻尿酸产品，包括适当的注射。那这个 case 是注射在法令纹，也有可能造成我们说鼻翼组织部分的一个皮肤可能会有一些少数并发症出现。不过在适当的处理，包括使用一些待会会介绍的一些处理方式之下，都可以让这些状况得以幸免，而最后不影响你皮肤组织的颜色跟完整度。那这个也是打在鼻头附近。那当然，甚至会留下一些结痂，这个都是我想做医美的一个病人他的一个心理上比较不能承受的地方。那也有亚洲的一些报告出来，包括也就是打在鼻子会造成比较严重甚至进一步可能坏死的情形。当然，他们也有施以一些适当的一些处理，帮病人把它挽救他的一个鼻子的一个皮肤组织。国内也其实有案例了，当然前年是到去年也都闹得沸沸扬扬，包括严重的失明。那失明当然有些是已经都是要确诊是影响到你的一个我们视网膜动脉，所以那相关的 case 都是要很小心很小心。那相关的并发症既然多，所以我们当然要了解说，注射完之后会产生的哪些反应。那当然非预期性反应都是我们不想见到的。那哪些是非预期性反应？包括有分立即性跟所谓的延迟性的。那立即性反应大概我们说的，除了说局部因为你注射之后动脉缺血要小心处理之外，最常见的就是我们这些淤青啊、发红、肿胀这些不适。那这些不适感跟症状大概在1到3天，正常是会消失的，正常是会消失。所以一般来讲，立即性反应，一般的医师或者诊所医师遇到，也都是以保守性观察治疗为主，会比较不建议。当然这边要提到是说，立即性反应一样打在鼻子的一个也会发生，但是如果你比较轻忽一点，错过这个时间，造成它持续的局部组织缺血，甚至皮肤坏死，那在鼻子就相当严重。那另外一种比较晚的延迟性反应呢，通常需要我们要去把它鉴别诊断出来，到底是什么问题？因为不同的诊断会有不同治疗，这样才不会留下我们预期以外的你要医美以外不想要的后遗症。那包括是局部组织有突出、表面不规则。那当然这种处理方式包括我们可以将它按摩，或者做切开引流，或者使用一些水解酶。那大家最常见就是在玻尿酸有一些水解酶，目前也只有它有明显的水解酶。当然这种水解酶一般在国内也没有常会有准备好，所以相关的地方如果它没有相关的一些我们替代措施，所以万一如果它也没有准备好水解酶，万一需要帮你做处理没有的话，这个其实在病人施打安全上是有疑虑的。那包括感染也是延迟性反应之一啦。那当然感染治疗就是我们可能切开引流，或者是给予同时的抗生素治疗，不管是口服或静脉注射。那局部产生肉芽组织反应，这个也是延迟性反应的一种。那一般处理上来讲，都是局部热敷，口服抗生素，切开引流，局部使用一些口服或者是局部的一个类固醇治疗，这些可以帮这个肉芽反应可以把它减低压下来，而进一步不要造成组织的破坏变形。那如果是填补剂打下去之后，还是造成可能血管栓塞。那有时候当然是量的关系啦，量过多造成局部缺水，缺血之后有局部的发白，紫斑现象，这个当下如果都没有出现，慢慢出现的话，这也是蛮令人担心的一个状况。一旦发生皮肤坏死，那就要小心处理。那所以其实我们所谓的填补剂，包括玻尿酸或非玻尿酸类，其实造成的鼻子组织坏死，相对的报告相对少见。因为一般来讲，要产生延迟性反应的话，其实也是蛮少见情形。那如果是说医生不知道 know how， 不知道之后延迟性反应如何处理的话，这个对病人来讲是比较
不好。那国外的文献报告早在2008年就陆续都有一些单纯光是鼻子这边注射产生坏死的案例。那有些包括合法的玻尿酸打一打也是会产生。那相关的人士啊，慢慢我们就会想了解说，这个微整形注射的一些风险是如何的存在？那它跟我们鼻子之间的血液循环之间的关系呢，是在哪里？就陆陆续续有一些文献报道出来。那一般来讲啊，我们鼻子的单侧的一个动脉循环，一般是由鼻背动脉从眼内侧跟侧鼻所供应。那另外有些部分的血管循环会从对侧过来供应。不过最主要同一侧的鼻背动脉跟侧鼻动脉就占了大概80%。那在交界处的地方，鼻尖、鼻背或者是三根的地方，其实是相对危险的，因为它并没有主要的血管循环来供应。就是有时候靠两边对侧来，所以相对来讲，它会比侧面的鼻子的循环会比较危险。那有韩国人的报告是大概有一个解释了，大概60%到70%侧鼻如果是在鼻尖部，那如果相对来讲也有报告是说，如果是在鼻三根处，相对来讲就是鼻背动脉供应比较多。所以在这些研究结果发觉是说，有些变异处在鼻尖、鼻翼或者三根的地方它的血管是没有直接来的，而是动脉循环的交界处。那这些交界处的皮肤，虽然当下你皮肤是有循环的当下，但是一旦你有增加了一些填补剂打在那边造成压迫，那当然就会导致局部的组织的血循有问题。那甚至如果你打在那边，打在它的一个血管吻合处、连接处，它逆流而上，造成更大的一个比较小型或中型血管栓塞，那可能就造成进一步的一个组织的坏死。所以有一些注射处理上的建议啊，会提供给大家，包括可能注射的时候针尖就是要我们说不要超过针鼻层以下，就是大概放置不要太深。那你要注射之前要回抽针头确定它没有被针尖没有刺在血管内，所以你没有打到血管内。那最后大概一般来讲是避免过度矫正，那这也是常医美医师或者医师常求好心切，满足病人需要会发生的一个很大的错误。那如果过度矫正，造成大量的填充局部组织，那之后压力上升，血管栓塞压迫，这就会造成问题。那最主要是最后也是要尽量是减缓速度注射这些填补剂，在病人可以比较忍受疼痛的状态之下来予以注射，这也是比较安全的一个做法。那当然，如果注射处已经产生泛白或发红，那当然要停止注射了，因为没有人这么白目的所以应该马上停止注射。那给予它轻柔的按摩，那甚至可以用一些硝酸甘油贴片来增强血管的一个扩张的一个效果。那有些低分子量的肝素不过这些都是得要住院做治疗比较适合。那甚至水解酶的注射，如果当下你有准备好，当然是可以使用这些降解酶来降解你所注入的注射物。那当然也有很多学者是不建议这样的，他是觉得你打降解酶这些做法也只是造成局部组织的量增加，组织有受压迫，这样其实会让情况更严重。那一般也有一些施打的建议那一般来讲，大概其实就是以适当的量，不要打过头。那一般来讲，这些量有一些建议的量可以做参考。那有时候也不是单纯都是光靠打这些，如果是在额头或眉间，也可以合并使用一些肉毒杆菌，这样也许它不用打的量那么多，其实就可以达到改善的效果。那有些比较骨头比较明显的地方，皮比较薄的地方，包括泪沟啦、颧骨区域尽量避免直接把针留置在这个骨头的地方。那包括鼻头的地方也避免直接把针扎在那边。那有时候这些皮比较薄的地方的量，其实要非常予以斟酌，不要太多。但是如果真的运气这么差比去年甲午年的运气差到不行，那你们怎么办呢？可能会建议还是如果坏死的话，暂时还是保守治疗。那伤口的话，就是要保持湿润，那考虑可能用一些上皮的一个生长因子来使用，来让它皮肤下面那些组织可以增生。
但是如果需要清创手术的话，其实要等它坏的界限清楚才能够执行，一般是等大概2个礼拜以上的时间。那其实这个都还没有一个确定的一个切入点，什么时候要清创，所以一般还是需要临床医生有经验的一个医生来做决定。那如果真的差到，也真的是金国花神菜多了，差到不行，人视力也受损，怎么办呢？这个应该比较少见，因为一般来讲就是可能回去血栓塞到更内侧的一个眼睛的一些动脉循环的话才会。不过一般视力受损的治疗目标，及早发现，及早治疗。发现什么？发现那个视网膜动脉缺血，你有注意到？减少这个动脉缺血时间是它主要的治疗目标。所以一般来讲，当下就是立即，如果怀疑，就是开始给他口服药，给他一些外用或者是静脉给予的抗生素跟类固醇，那适当的补充水分。那这种当然比较适合住院来做治疗。所以是尽量在他完全栓塞的头90分钟之内来做治疗，因为这样的话他的视力才可以恢复。因为超过90分钟之后的治疗其实是已经是 irreversible 无可挽回的。那最后这边是这个题目的一个结语。虽然我们说微整形注射隆鼻，它是一个简单而且可以运用在非常多的地方，包括轮廓修饰，那包括其他你想修饰的地方，包括疤痕、塌陷，甚至在肢体处都可以来做处理。但是希望它是能够小心的被有经验的一些医师，而且这些医师最好是能够熟悉相关的一个血管构造来执行，这样会相对比较安全。当然，注射量的判断跟深度这个跟他选择，这个也要有经验丰富的医师来执行。因为如果没有正确治疗，产生的后果是大家都无法预期的。虽然这些并发症并非很常见，那这些并发症应该事前呢需要跟要做这个微整形隆鼻注射的一个病患详加的沟通跟说明，因为这样的话是基于病人一个注射的一个权利及术后一个如果产生并发症治疗上的一个沟通才不会因为沟通不良术前没说清楚导致施打之后产生并发症的有很多医疗纠纷。那最后如果在相关的沟通上包括了解上病人其实已经不见得认为微整形注射是相对比较安全的，其实也适当的提供他另外一种选择，可以考虑正统的一个隆鼻方式，用人工鼻骨或自体鼻骨来做隆鼻，这也可以达到隆鼻的一个美好的一个美容的一个效果。那本院是大概在去年的时候已经通过这个医美认证，那我们认证的一个过是有2个徽章都同时通过，包括注射类的绿色徽章。那这些在我们医院执行的话，有相关的一些保障，包括做一些光电注射。那重要的是注射针剂上，我们的医师是由皮肤科跟整形外科医师所组成。我们对这些相关的一个针剂的了解会相当比较多。那相对于相关的一个脸部，包括注射部分的血管构造，也是比较清晰的。那当然不忘跟大家介绍，我们也通过了相关美容手术的徽章。所以如果是微整形隆鼻病人可能不考虑的话，我们也可以提供他另外一种比较正规的一个手术方式，也可以提供安全有效的一个隆鼻的一个美观的一个效果。好，那今天这个是我跟各位报告的，谢谢各位的聆听。